位于费城北部的一处地方被叫做奇趣之地，因为这里充斥着毒品交易和暴力事件。然而，在这片阳光都无法照亮的地方，却有人愿意燃起一丝希望的火种。她就是炸鸡店的老板娘黛拉。她不仅收留那些无家可归的人，还总是帮助那些街区里的好孩子免受帮派的骚扰。然而，就是这样一个无私奉献的好人，却并没有得到好报。 直到2004年，警探们才终于锁定了这起三重谋杀案的嫌犯史奎克。可没想到，就在庭审的最后关头，辩方律师竟拿出了一个足以排除史奎克嫌疑的决定性证据。因为案发当晚史奎克正在抢劫一家商店，而商店的监控则拍到了整个过程。由于证据确凿，所以这起案子最终被驳回。而鉴于之前负责这起案子的维拉警探也没有什么新的思路，于是莉莉和斯科特就也参与到调查中来。据案宗记载，三名死者分别是炸鸡店的老板汤姆和老板娘黛拉，还有在炸鸡店打工的德里克。而因为除了中枪以外， 只有黛拉还被人给割了喉，所以初步推断黛拉应该是犯罪目标，并且凶手和他私怨颇深。为了了解更多案发当天的细节，警探们分别找三名受害者的家人进行了谈话。维拉和斯科特去找了德里克的哥哥特尔，而他早已不是两年前那个沉溺于毒品的废人。看来应该是德里克的死唤醒了他。从特尔这里得知案发当晚他曾见到过德里克，但当时的他刚吸了毒，神志有些不清醒，所以也只记得一些大体情况。当时德里克和他的好哥们乔恩正打算一起去炸鸡店，可却被他们那片的混混头目西姆斯给拦住了。 他和德里克要50块钱保护费，可德里克却不肯给他。最后还是黛拉出面解决了这件事，但却惹得西姆斯非常不快，因为黛拉让他在小弟面前失了面子。另一边，威尔和莉莉则去找了黛拉和汤姆的女儿诺拉。事实上，他对案发当晚的事知道的并不多，因为在店里吃了晚饭后，他就去上网课了。当时他们正在为营业做准备，而唯一一件有些不大寻常的事就是黛拉和店里的女招待泰雅发生了点争执。她似乎是想帮助泰雅，但泰雅却不愿意。至于泰雅发生了什么事，她也没花心思去了解，因为她不喜欢母亲到处管闲事的做法。 这会给他们家带来很多麻烦。从目前调查到的情况来看，西姆斯和泰雅都有很大的嫌疑。于是四名警探又分别对这两人展开了调查。威尔和莉莉找到泰雅的时候，她男友贾马尔也在家。泰雅和两年前一样，依旧不肯说出她和黛拉争吵的原因。但贾马尔却提到了一个叫弗兰克的人，因为泰雅曾和他说过在后厨看到黛拉和弗兰克接吻。难不成这场谋杀竟是因黛拉出轨引起的吗？于是为了弄清楚弗兰克和黛拉的关系，两人就去找了弗兰克。而从他这里得知，那就是场误会。 他因为有极端情绪的问题，不得不一直服药，可那个药让他浑身疲惫，于是他就偷偷把药给扔了。可没想到却被黛拉发现了，黛拉劝他继续服药，只有这样他才能过上正常的生活。而看着对他关怀备至的黛拉，也不知道是不是没吃药的原因，他想也没想就吻了上去。可这一幕却刚好被走进来的汤姆看到，本以为汤姆会把他赶出去，可他却并没有那么做，他原谅了他的无理。黛拉和汤姆真的是他遇到过的最好的人，所以不论在什么情况下，他都不会做出伤害他们的事。至于黛拉和泰雅起争执那件事，他也是知道的。 起因是黛拉无意间看到泰雅用化妆品遮盖脸上的淤青，因为她男朋友又打她了。另一边，维拉和斯科特则找到了西姆斯，他显然已经不再是这片区域的头目了，因为他成了瘸子。而对于当年的事，与其说西姆斯是因为心虚避而不谈，还不如说他是讳莫如深，因为他怕被报复。而让警探们没想到的是，当年和德里克在一起的那个乖学生乔恩，竟然在不到两年的时间里就坐上了老大的位置，而这一切也是从那起三重谋杀案开始的。 You gotta worry about something like that happening to you? Yo, dog. Yo, I ain't your dog. Dude, what are you? Somebody, you gotta step around. Take a look. See what I can do? You saying you took your own boy out? You can be my soldier. You can't look into my eyes. 那件事后，乔恩整个人都变了，他变得很凶残，还接连叫起了西姆斯的好几个手下。而这也让西姆斯不得不相信他说的那些话了。虽然没有切实的证据表明弗兰克和西姆斯是无辜的，但暂时还没发现任何可以将他们与谋杀案联系在一起的证据。于是警探们就顺着线索又开始着手对另外两个嫌疑人贾马尔和乔恩展开了调查。而就在这时，队长也在见证报告里发现了一处疑点：黛拉和汤姆的鞋上竟然布满了德里克的指纹。这种指纹通常都是在拖动尸体的时候留下的，难不成这件事是德里克和乔恩合伙干的？而后来因为闹翻了。 所以乔恩就直接连同德里克也一起干掉了吗？为了搞清楚真相，警探们就将目前最大的嫌疑人乔恩传唤到警局配合调查。然而他们这次竟又找错了人。案发当晚，乔恩从炸鸡店回家后就被他妈妈的前男友给揍进了急诊室。
根本不可能再去杀人，而他之所以四处吹嘘这件事，是他干的，是为了树立他在街区的威望。就在这时，接到警方通知的泰雅也赶来了警局。而在经历了长达两年的家暴后，他也终于下定决心要离开贾马尔。案发当天，黛拉确实找他谈了家暴的事，还劝他离开贾马尔，先住到他家去。但贾马尔却并不知道这件事，他不爽的对象也不是黛拉，而是德里克。因为德里克对他表明心意的一幕刚好被贾马尔撞见，他也不知道那件事是不是贾马尔干的。但案发当晚，他一晚上都没回家。 得到泰雅的证词后，警探们就去找了贾马尔，而不出所料，他不肯承认是他杀的人。那天他看到那一幕的时候，确实很生气，于是就想去教训一下德里克。可却被他哥哥一酒瓶子差点砸到脑袋。而酒瓶砸碎的声音也引来了黛拉和汤姆，于是他就离开了那里。离开后，他就去了他老乡郝家，他可以为他做不在场证明。通过核实排除了贾马尔和乔恩的嫌疑后，警探们再次失去了嫌疑人。而因为特尔并没有提过扔瓶子的事，所以警探们决定再找他核实一下这个情况。可特尔在听到他们的话后，却表现得十分心虚。 警探们想忽略都难，于是他们决定将在现场提取到的DNA再放到军事数据库做个对比。眼见警探们已经查到了他，特尔也终于放弃了挣扎。之后就将当年发生的事一五一十的说了出来。那天的晚些时候，他趁着德里克留在炸鸡店里打扫卫生的时候找到他，让他给自己10块钱去吃个饭。而为了不让他拿着钱再去买毒品，德里克就让他进屋吃几块炸鸡。可没想到特尔竟趁他不注意的时候偷了收银机里的钱。而就在他们两人争执的时候，汤姆竟突然出现，于是事情就开始朝着失控的方向发展。 Step off. Give me that gun, Dre. Dre, what you doing, man? My gun. Tom! Oh, God. Get back! Dre. Get back! Oh, God. Get him, man! Man, we gotta call an ambulance. Grab him and put him in the bathroom. Man, we gotta call an ambulance. Grab him up, Derek. Dre, we gotta get them help. No! Help me, Derek. Help me. This is my family. No, I'm your family. I'm blood, man. She's alive, Trey. She ain't your family. But it's Della. I'm calling for help. No, no, don't make me hurt you, Derek. No. You're not gonna shoot me. I'm your brother. I love you. I mean it, Derek. I'll get you some help.